За Россию! За победу! Ура!俄罗斯欠中国4亿巨款，无力偿还，拿飞机抵债，吓得老美连忙站出来阻止。究竟是什么样的飞机让老美如此恐慌呢？如今俄乌局势如此紧张，乌克兰却依旧在作妖，竟然向全世界喊话，说因为战争导致乌克兰整个国家都非常穷，希望全世界的国家都能免除乌克兰欠下的债务。这样的要求自然是迎来了全世界人民的嘲笑。有国外网友说呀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不要说因为战争，就算乌克兰举国搬迁到火星，欠的钱该还还是要还的。人家俄罗斯同样深陷战争，而且还受到了西方各国的经济制裁，照样偿还了中国4亿多美元的债务。所以乌克兰不想还钱，纯粹是人品问题。对此，乌克兰还没说什么，美国就先坐不住了，说俄罗斯根本不是在还债，哪有用飞机抵债的呀？这明明是借着还钱的名义资助中国。面对美国的叫嚣，中俄双方压根就没当回事，直接就给无视了。那么这笔欠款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上世纪80年代，随着我国改革开放的推进，国内经济飞速发展，国家也慢慢富裕了起来。当时的俄罗斯还是苏联的一部分，而苏联作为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之一，自然也是非常发达的。但是苏联的发达却有个致命的缺陷，那就是工业体系不平衡，轻工业和农业发展极其落后。本来苏联靠着石油出口的生意，这一方面的落后还不是十分明显，但是当时国际石油价格暴跌，直接导致了苏联国内经济进入寒冬，国民穷得直骂娘。具体有多穷呢？这么跟你说吧，当时的苏联国民身上穿的衣服和二战时期有的一拼，再穷的日子借钱也要过，不是吗？为了渡过难关，苏联开始向世界上所有有关系的国家借钱了，我们中国自然也包括在内。但是当时还是改革开放初期，虽然我们的日子已经好过了不少，但终归还不是太富裕。就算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还是义无反顾地帮助苏联老大哥，又是送钱又是送粮食，前前后后一共向苏联支援了价值4亿多美元的物资。这些物资现在看来或许不是特别多，但是在当时可是一笔巨款呀，就连苏联都被我们的支援力度给震惊了。结果我们支援了苏联之后没几年，苏联突然就解体了。这个曾经和美国争霸的超级大国，两极格局中的一起，一夜之间轰然倒塌。对于我们来说，这谈不上一个好消息，毕竟钱刚借出去还没几天呢，债务人突然就挂了，这找谁说理去啊？不过好在这笔债有人扛下了。俄罗斯作为苏联的最大成员国，苏联解体之后继承了苏联最大的家产，同时也表示愿意继承苏联欠下的绝大部分债务。你看人家俄罗斯就是不一样，比那个乌克兰有担当多了。但是考虑到当时俄罗斯经济也不景气，我们也就没着急要俄罗斯还钱，表示可以先放一放，这一放就放到了现在。Ура!俄罗斯欠中国4亿巨款，拿飞机抵债，却把美国吓出一身冷汗。KA-32究竟有多厉害，竟然让老美如此恐慌？其实呢，这4亿美元的债务并不是俄罗斯欠下来的，而是前苏联的债务。但是俄罗斯非常有担当，既然继承了苏联大部分的家业，那么继承苏联的债务也是情理之中，颇有一种父债子偿的感觉。但是当时苏联刚刚解体，俄罗斯的经济状况呢也并不好，所以俄罗斯虽然扛下了苏联的外债，但其实并没有能力偿还。我们对此表示十分理解，也从来没有催俄罗斯还过这笔钱，这笔欠款就一直搁置了几十年。最近这几年，随着全世界工业水平的不断发展，石油的价格也是水涨船高，而俄罗斯作为石油出口大国，自然也是赚了个盆满钵满。有了钱之后，俄罗斯就想着把身上的债都给还清。但是我们经过这么多年的发展，已经不是当年的中国了，早就脱离了那种勒紧裤腰带过日子的情况。这4亿美元本身对中国也不是那么重要了。不过既然你俄罗斯要还钱，我们也不会拒绝呀。于是两家就坐下来直接商量了一番，最后做出决定，钱不用你还了。当初我们支援苏联的时候，给的就是棉衣粮食之类的物资，现在你要还钱，那就也给我们点东西抵债吧。最后俄罗斯拿出了20架 KA-32直升机，这笔从苏联时期就留下来的账就此一笔勾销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人就要问了，4亿美元变成了飞机，那我们到底是赚了还是亏了呢？其实这笔账本来就是人家俄罗斯主动扛下来的，
就算人家不认账，我们也没办法说人家什么。毕竟同样作为苏联的继承国，人家乌克兰还在想着怎么赖掉欠我们的钱呢。俄罗斯能拿东西抵账把钱还了，已经再好不过了。而且俄罗斯抵给我们的这款 K-32直升机也不是什么破铜烂铁，虽然是上个世纪70年代的产物，但是它的性能十分优秀，无论是下雨天还是雾天都能够自由起降，载重量大的同时航程还远，就连稳定性方面也是1等1的优秀。除了没什么战斗力以外，其他方面都非常优秀，既可以用来灭火，也可以用来搜救和海上工作，简直就是顶级的民用直升机。在大哥把直升机送来之后，我们的专家立马就对这款直升机展开了研究，很快就掌握了这款直升机的各项数据。这些数据对于我国的直升机发展也将做出巨大贡献。俄罗斯用飞机抵债的这番操作，不仅还清了债务，还提升了在国际上的声誉。而我们在得到还款的同时，还能够促进直升机发展，妥妥的双赢啊！至于老美不愿意，大哥表示：“你算哪根葱啊？我做事什么时候需要经过你的同意了？” Ура! 为偿还中国的4亿美金，俄罗斯竟拿飞机抵债，吓得美国连夜出面阻止。什么样的飞机让老美如此恐慌呢？大毛确实是个守信用的，全世界都没想过苏联时期留下的债务还能有偿还的一天。俄罗斯却是把欠下的这些钱每一笔都还清了，还是用直升机抵的债。其实不光我们得到了大毛的还款，同样得到俄罗斯直升机赔偿的还有韩国。当时欠下这笔钱时，韩国还是名副其实的发达国家，亚洲4小龙之一，那可不是一般的有钱，借给苏联的钱比我们还多。正因为如此，俄罗斯在向韩国赔了几十架直升机之后，依旧还没能还清债务，于是又给了韩国几辆 T-80坦克。就连韩国都没想到，自己当初向苏联伸出援手，几十年后竟然还会得到坦克作为赔付，把韩国人给乐的哟，恨不得立马找自己的美国爸爸比划2下。当然，这话也只能想想。得到俄罗斯赔偿的坦克之后，韩国还是老老实实的把坦克交给了自己的美国爸爸。老美得到了自己梦寐以求的苏联武器之后，立马就投入到了对坦克的研究之中，再也没有对俄罗斯用飞机还钱多一句嘴。同样，作为苏联的一部分，乌克兰跟俄罗斯相比就差了不止1星半点了，欠了我们几十亿美金，不仅没有要还的意思，还想要赖账。那么乌克兰欠我们的钱是怎么来的呢？最近这些年，我们在航天领域发展迅速，但是当初因为西方国家对我们的封锁，所以我们的发动机技术一直非常落后。为了改变这种现状，我们就找到了乌克兰的马达西奇公司。这家公司是前苏联时期就已经成立的公司，因为苏联的解体没落了下来，为了获得该公司的发动机技术，我们的企业又出钱又出力，最终在2014年，中国天骄航空公司买下了该公司56%的股份。眼看我国航天事业就要有巨大突破的时候，美国又站了出来，要求乌克兰终止和我们的交易，当即就把乌克兰给吓坏了，马上就冻结了我们刚买下的股份。我们费尽心机把马达西奇公司从濒临破产中救回来，现在钱都已经花完了，你又要冻结我们的股份，这不纯纯就是耍无赖吗？不愿吃亏的天骄航空公司一纸诉状就把乌克兰告上了国际法庭，要求乌克兰赔偿35亿美金。因为当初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所以乌克兰自然是败诉了。但是乌克兰哪来的钱赔啊？最后还是找到了这件事的幕后主使美国。美国眼看反正自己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你乌克兰赔多少钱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压根就不搭理乌克兰。最终这笔钱就被乌克兰一直拖到了现在，直到今天也没有赔半个钢镚儿。随着现在俄乌战争的打响，乌克兰又开始哭穷了，竟然希望全世界都能免除乌克兰的债务，结果自然是没有一个国家愿意搭理他。虽然我们国家一直是很乐于助人，但这并不代表我们就是冤大头啊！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希望乌克兰能早日把钱还给我们，或者干脆像俄罗斯一样拿东西抵债也行啊。